大家好，我是一间体育推广公司和体育社企的联合创办人，我叫做 Tina 王婷，是一个 slasher 啦 ，sports marketing 啦，同埋一个体育社企的一个联合创办人啦。咁另外我都是一个 Nike 的 fitness trainer， 我亦都系做很多社区工作嘅。其实如果你天生俾咗咁多才能俾你嘅话，其实多方面发展其实都几好玩嘅。大概30岁啦，咁嗰时都有谂自己下一步可以做啲咩嘅，亦都想寻求翻自己嘅初心，都系好想做体育方面嘅推广工作。我拣咗体育，体育亦都拣咗我嘅，咁所以咧，我系留住运动嘅血啦。由我打工先转咗做义工先。咁啊，而家啲人就叫做裸辭啦，咁好 sexy， 好有型啦。咁啊，但係嗰時其實冇依個 term 嘅。咁創業咧唔係一個100米嚟嘅，創業咧係一定係一個馬拉松 ，if not a ultra marathon。咁所以咧，你必須要有好清晰嘅目標啦，因為當中一定有好多嘅聲音，或者你自己嘅聲音又好，外邊嘅聲音都好啦，叫你會去停啦，或者改變你嘅路向，同跑步一樣咧。終點永遠都不在你眼前的，除了我想50米、100米那些可能在你面前，大部分的跑步賽事其實終點都不在你面前。但是怎樣你可以向你的目標邁進呢？就是一步一步地走向去，沿途也都有很多你的朋友、你的朋輩為你加油打氣，這些都會幫到你一步一步地向前。接下來我的新的發展方向就希望做一個體育的社企，運動已經不是一個目標了，是一個手段，幫到解決更多的社會問題，令到運動這個力量會更加放得最大最大。